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3年的1月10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89篇第5节到37节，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，使徒行传第8章第4节到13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福音的仆人。在礼拜天主日信息的当中，牧师谈到了基督徒的生命都需要被改变，包括那些先知们。但是可能我们不太能够明白为什么先知需要被改变。简单的说，先知并不是生下来就预备当先知，而是受了上帝的呼召。当上帝呼召人成为他传递讯息的仆人的时候，很多人并没有预备好。如同摩西受呼召，以赛亚先知也受呼召的时候，以及我们今天的圣经看到的旧约先知耶利米他所受呼召的情形一样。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记载了先知耶利米受呼召的情形。圣经记载着，上帝对我说，在我赐生命给你以前，我已经选召了你。你还没有出生，我就指定你做万民的先知。我回答，至高的上主啊，我太年轻，我没有口才。但是上主对我说，你不要自以为年轻，尽管到我差派你去的人当中，向他们宣布我命令你说的一切话。你不要怕他们，因为我与你同在，要保护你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于是上主伸手摸我的嘴唇，对我说，你看，我把你该说的话放在你口中。我今天授权给你，你要向万国万民做根除，做拆毁，做破坏，推翻，建立和栽培的工作。耶利米的理由与摩西的理由非常的类似，都说，哎呀，我的口才不够好。以赛亚先知受呼召的时候，则是说，那时我说，祸哉，我灭亡了，因为我是嘴唇不洁的人，又住在嘴唇不洁的民中，又因为我眼见大君王，万军之耶和华。这是记载在以赛亚书第6章的经文。我们领受呼召是要传上帝的话语与他的旨意。我们不但是要愿意领受呼召，更需要非常正确的、努力的、诚心的、热忱的传递上帝的旨意与诫命，并将救恩的福音与人分享。这是蒙恩的人重要的一个使命。当耶稣基督受难复活之后，
门徒们也受到了迫害，他们就被迫到处逃窜，也因此有机会将福音传到其他的地方去。就英文的角度，有个有趣的说法 ：gather or scatter， 聚集在一起或是分散呢？对于基督信仰的角度而言，我们无论是聚集 gather 的一个美好的见证，或是透过 scatter 分散的时候所带来的福音的果效，其实都不能被小看的。使徒行传第2章记载的是门徒们的聚集之能力，他们聚集在一起，一同领受上帝圣灵的同在与上帝的呼召。他们见证了复活的基督，将福音传给了当时在耶路撒冷的各国出外人。当时候有数千人受感动，接受了福音，受洗成为基督徒。福音就因为这一些耶路撒冷四散的基督徒而领受了福音的救恩。他们领受了洗礼，成为基督徒。使徒行传第8章第4节到第13节的经文记载了司提反受逼迫殉道后，基督徒们普遍的受到逼迫，他们就四处的逃窜，也因此将耶稣基督的救恩的福音带到了被称为外邦的地区，包括我们今天所说的撒玛利亚地区。圣经记载说，那些分散的信徒到各地去传福音。腓利到撒玛利亚去，向当地的人宣讲基督的事。群众都聚精会神地听腓利所说的话，他们一边听一边观看他所行的神迹。有许多被污灵附着，那些污灵大声的呼叫，从他们身上出来，还有许多瘫痪的、跛脚的也都获得了医治。撒玛利亚城里充满着喜乐。有一个人名叫西门，他的邪术曾经在撒玛利亚居民中造成轰动。他自以为了不起，城里各阶层的人都留心听他的话。大家说，这个人有上帝的能力，是大能者，因为他长久用邪术来迷惑他们，所以他们听从他。但是当他们信了腓利所传关于上帝主权的福音和耶稣基督的名时，男男女女都接受了洗礼。西门自己也相信了，他受洗后常常跟腓利在一起，看腓利所行的大异能和神迹，觉得很惊奇。我们想想看，《使徒行传》第8章的记载中，基督徒们、门徒们、使徒们都因为逼迫而四处逃窜，但也因为他们的信心坚定，而将福音的救恩带到了撒玛利亚的外邦之境。因此我们知道，基督徒应当成为上帝福音的仆人，或者我们说是使者。
就如同保罗对提摩太所说的劝勉，在上帝和那位审判所有活人、死人的基督耶稣面前，凭着他的显现和他的主权，我迫切地劝告你，要传福音，不管时机理想或不理想，都要传，用最大的耐心劝勉、督责、鼓励、教导。提摩太后书第1章第1节到第2节，正像那一些受到逼迫分散到各地，到了撒玛利亚的腓利以及基督徒们一样，他们受逼迫，却反而做了福音的仆人，将福音的救恩分享到了外邦人，成为他们的帮助。从基督教历史来看，基督信仰都是在受到逼迫的时候被迫分散，而让福音就广传了。因为有众多的基督徒都愿意成为福音的仆人，透过受逼迫，借着他们的分散而将福音广传了，并且呼召这一些初听到福音而领受救恩的人，能够聚集在一起，同心的跟随基督。诗篇89篇第5节到37节，篇幅比较长，请弟兄姐妹自己来研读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基督徒都领受了上帝的救恩，求主帮助我们不要忘记自己的呼召，让我们愿意随时，无论得时或不得时，都预备成为福音的使者与仆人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